陈乔恩和张翰两人是老朋友了，两人已经合作过多部影视作品了，大家最熟悉的应该就是电视剧《剩女的代价》了。话说张翰和陈乔恩两人也是满满的 CP 感啊，有木有？而现在张翰和陈乔恩又一起录制了综艺节目《勇敢的世界》，该节目今天27日中午一上线就得到了不少网友的好评啊。张翰和陈乔恩这对欢喜冤家也是十分可爱加搞笑了，两人的闺蜜情真的是塑料做的啊，也是说破就破啊。27日张翰在网上放出视频片段逗笑网友，陈乔恩被张翰抓了个正着，陈乔恩立马向张翰求饶，让张翰放自己一马，张翰直接把他总裁上线，敲了一下陈乔恩的额头，温柔地说道，我跟你说闺蜜，我可以放你一次两次，但是第三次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天哪，这是在演偶像剧啊，哈哈，可能张翰是演了偶像剧中的霸道总裁上瘾了吧，这一段完全就是电视剧桥段啊，竟然有种浪漫的感觉，网友纷纷直呼有种聊完别跑。张翰的温柔额头杀不仅在电视剧里，现实生活中也很实用哦。话说之前张翰给人的印象一直都是比较高冷严肃的，跟他平时出演的角色也有很大的关系。不过现在张翰也有意要改变自己的风格和路线了呀。节目中还自带音效吓唬陈乔恩，堂主霹雳下很开心吗？据网友反馈，首期节目也是笑点满满啊，剧荒的小伙伴们可以了解一下。